千玺，我现在在美国纽约的 Jackson Heights， 祝你16岁生日快乐，一定要每天多多吃饭，长高个，天天开心哦。Hello， 千玺，我在加拿大，祝你16岁生日快乐，希望以后的日子能开开心心做自己想要做的事。嗨，易烊千玺，我在美国波士顿，这里是瓦尔登湖，然后现在到了秋天，后面有很多枫叶，就是一片一片的那种，橙红橙红的，就特别特别好看。就希望你工作之余能够就是多出来走一走，然后来看一看自然景色，然后可以多回家陪陪楠楠宝宝。然后到冬天嘛，就是一定要穿秋裤，注意保暖。然后最后就祝你16岁生日快乐，每天都要健健康康。易烊千玺，我在美国北卡罗来纳州，祝你16岁生日快乐，希望你16岁的每一天都平安健康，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，做自己想做的，成为自己想成为的人，有空的时候多陪陪楠楠和爸妈，一起出去玩玩，放松放松，还有多吃饭，然后多睡觉，长高身体，我在美国等你哦。千玺，我在珠海的千鹤广场，祝你16岁生日快乐，希望我的痒痒能够在新的一岁里好好照顾自己，冬天多穿秋裤，夏天多穿短裤。易烊千玺，16岁生日快乐，这里是日本海，我在日本祝你16岁生日快乐，我希望16岁的你比15岁的你更酷，哥哥生日快乐。Lee Jackson. Hey Jackson.Happy 16th birthday, Jackson. I hope you have a good day. Happy birthday, Jackson. Hope you have a wonderful 16th birthday. Happy birthday, Jackson. Have a good day. 생일축하해, Jackson. 맛있는거많이많이먹고 행복한하루됐으면좋겠어. Hello, Jackson. Happy birthday. 我在美国哥伦布，祝你16岁生日快乐。这是第二次给你过生日了，祝福仍然很简单。